一键下载，一键安装所有热门的 AI 程序的工具，包括最新的 AI 绘画、最新的 AI 大语言模型的体验、AI 图片、视频抠像、AI 图像修复、高清 4K 等等一切最新的 AI 工具。OK， 这是 All AI 工具箱，从入门到入土的教程，视频会从怎么安装到怎么使用，使用时可能遇到的问题进行详细的解答。新手朋友请耐心看完，我这里用虚拟机进行重新的安装演示。那么在群里的朋友可以在群公告里面找到文档，今天的内容也会同步到这里。程序下载可以在官方下载或是网盘下载，在 Cap 上面搜这个也可以找到相应的项目。All AI 支持 Windows 和 Mac 系统，然后对应的下载就行了。我系统是 Win11，就下载点 exe 后缀的双击执行安装。安装和使用的时候，一定要把你的360、杀毒器、防火墙之类的通通给我关闭掉，不然会误杀掉文件，导致用不了。然后进来第一件事，先试试项目的路径，建议找一个大一点的盘，越大越好，毕竟是一个 AI 项目整合的平台，往后你们会越下越多。而我这里的演示是虚拟机只有一个 C 盘，就没得选，你们选一个 C 盘以外的盘好吧。安装好，确定保存，反馈以后点击启动。这里面的大多数的程序在我的账号里面都有相关的使用视频，用之前可以先去了解一下。然后这里也写了程序的简介。好，我这边找一个演示。好，我用这个 Remove Video Background， 这是一个一键视频抠像的工具。好，点击它。那么第一次使用 All AI 会检测系统的环境，有的话会跳过，然后没有的话会自动安装。点一下安装，它会自动的下载，等待就行了。一共7个程序，安装过程有点慢的，而且会跳出 Python 的系统通过的提示，这需要注意一下，不然会卡在那里。然后这里下载可能会断，或是出现网络问题，然后这些解决的方案我会后面再讲。最后是安装 Visual Studio， 是一个开发人员的工具，对于开源程序也是一个必要工具了。当然这个过程也是全自动的，安装完以后会跳出提示，点确定，然后这样必备的程序就安装好了。然后这里整个安装过程大概20到30分钟，看网速和配置而定。好了，那么之后才是 AI 程序的拉取，点下载。AI 程序一般只有几 M 到几十 M， 下载是很快的。然后下载的项目都会放到这里，点击进入，点 Install 开始部署这个程序需要的环境。在它安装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切代理，一切代理基本上会断，然后断了就缺少某个文件，导致运行不了。如果你中途切了，那么需要再次 Install 一次，重新的进行安装，然后它下载过的文件会自动的跳过的。总之要确保下载完整。然后跳出了黄字是不影响的，但如果是跳出红字的话，基本上是出错了，需要再次的安装。然后在运行的时候，这里会有个圈圈在转动，我们需要等到它完全下载完，然后跳出提示显示安装成功，并且终端里面显示没有红色的错误，也没有出现 error 这样的错误，才算是部署完毕。然后左侧的选项会多出几个，一般情况下点 Start 就是开启程序，当看到这些 HTTP 的地址就是启动成功了。然后有些程序第一次启动可能会下载模型，如果你本机配置足够，网络也没有问题，那肯定会顺利的启动的。然后前面这个是本地的地址，可以点击它让它跳出网页的 UI， 或者点 Open Web UI， 在 All AI 里面打开程序。如果英文不好的，我建议点击它让它跳出网页打开，因为可以用浏览器进行直接的翻译，很方便。好，随便拖一个视频进来，我这是虚拟机没有显卡，速度会很慢，这里我裁剪1秒来演示就好了。好，点 Save 提交运行，然后切到后台可以看到进度，然后这里也有显示处理的是 CPU， 所以速度是非常的慢的。然后现在才处理了几帧我把视频加速一下。OK 啊，处理完效果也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你用完这个程序以后，直接点 Stop 停止，不然它会一直的吃电脑资源。然后润是可以再次的执行。我们下载的程序可以点击删除插件，把它整个删除掉，或者在我们的设置的路径 API 文件夹里面，在这里也可以找到项目给它删除。好，以下是常见的问题。第一个，网络问题，在之前的版本10.89是网络问题，但当前的版本已经设置好镜像源了，基本上是不用科学也可以用，网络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但如果你确实遇到文件或是模型下载不动的情况，或是打开程序出现丢失文件等等的情况都是网络的问题，可以用 Crash 解决，这也是唯一建议的程序。遇到网络问题，请用它，基本上是100%的解决的。那么具体使用方法内容就有点敏感了，我放到另一个平台讲。当然群里面也有图文的使用教程。好，第二，下载不完整，我们下载到一半，因为某些原因网断了，卡住了，那么在再次安装的时候会出现某个文件夹被占用的情况，导致项目拉取不下来。然后解决方法是点开 Review File， 进到项目目录，在里面把占用的文件给删除掉，然后回来再次 Install 一次，或者直接点删除此插件，然后再次去项目页面下载一次。然后另一种就是类似这样的，点 Start 之后会出现这种提示，可以看到这些程序的依赖都没有安装好，然后这个是直接虚拟环境都开不了的，这些都是没有安装完整的。然后我们现在都 AI 时代了，我们
们可以灵活一点，好吧？你看到这些报错，可以把错误信息拉到 GPT 或是文心一言之类的去问，了解个大概。好，第3个就配置问题，了解上面解决网络问题，都是一键下载，非常顺畅的。但有些程序进不去，那么这个问题一般是出现在 A 卡或是 Max 系统，因为很多的 AI 程序都会基于 CUDA 的，然后 CUDA 是 N 卡的一个并行计算架构 ，AI 程序都会需要大量的计算，然后需要用到显卡加速、CUDA、CUDA 之类的，然后这些都是 NVIDIA 开发的，只支持自家的显卡，这也是为什么 NVIDIA 会在 AI 的时代市值突破1万亿美元的原因。如果你是其他的卡，或是104以下的 N 卡，都是有点悬。当然了，有些是支持 CPU 的，就例如之前演示的扣除背景，然后 Face Fusion 换脸的和支持 CPU 的 AI 绘画，然后不过这生成的速度就比较感人了，比 N 卡会差一大截就是了。好，第4个问题，旧版升级的问题。然后升级完以后会出现重新安装环境的情况，可以看到还没安装就是显示完成了。那么最简单的解决方法就是彻底的把它删除，然后再重启电脑，再进行安装就可以了。好，最后彻底删除，别人都教你怎么安装是吧？卸载永远不讲，甚至你下载的时候会一大段文字进行挽留按钮都会变位置。但我不同吧？如果你觉得不好用没关系，我教你怎么彻底的删除，不留一丝首尾，然后下一个更好的版本你再下回来。首先我们需要去到系统程序这里，应用找到安装应用，然后这是 Windows 11的 Win10 的系统可能会有所不同，但也是大同小异。然后搜索 MIDI-COMDA 把它删除掉，然后删的时候注意最后的选项，它会问你要不要重启，先不要重启。然后接着搜索 AllAI 把它卸载掉，然后接着我们需要去到这4个目录里面把它的残留给删除。然后第一个就是我们自定义的位置，第2个是吸盘的用户，然后你的用户名好吧，你的肯定和我不一样的。App Data 这是一个隐藏的文件，如果你找不到它，可以在查看这里显示隐藏项目，那么它就会出来了。点进 Local 这是本地的意思，然后这里面有个 AllAI Updata 把这个整个文件夹删除，然后进入 Program 也把这个 AllAI 的整个文件夹删除。好，接着返回 App Data 进入 Roaming 把这里面的 AllAI 整个文件夹删除掉。那么现在就是彻底的删除干净了。你可以看到 Adobe 和 Microsoft 的程序都会在这里有缓存，这也是为什么你 C 盘肿大的原因了。然后这些位置太多没有用的程序没有删除干净。然后看完这个基本上你会解决所有的报错问题，还有什么的以后我们再补充。OK， 以上就是完整的 AllAI 入门攻略了。关注我说带你了解更前沿的 AI 黑科技。